给我吧。我打头阵，
Right. Thank you.
是你。束手扶出吧。行随神志。工作时间到了吗？Thank you.
行随神志，地上工作该划掉了。收集啊，真不容易啊。不要松懈，风魔龙的情况依然很危险，而且愚人众那边说不定也会有动作。迪卢克，我听说最近愚人众宣布你是不受欢迎的人。哼，很荣幸，反正他们也从没宣布过谁是受欢迎的人。愚人众，那个智东国的使团为什么会和迪卢克老爷扯上关系呢？愚人众不只是骑士团的麻烦，也是蒙德城面临的一大威胁。而对于威胁蒙德的所有东西，迪卢克都伊格著文章自言学雕虫。你们这些骑士受了太多制约，无法直接对抗那些号称外交伙伴的人渣，而我只是出于个人审美厌恶他们的蛮横无理而已。如果让我再生吞一只冰史莱姆和加入愚人众里做选择的话，我会选择被天降的陨石砸死在大地的裂缝里。迪卢克老爷对生活的想象还真是严苛呢。
行随神志。交货的时间快到了，每次收敛完都
来说，向着星辰与深渊，欢迎来到冒险家协会。向着星辰与深渊，欢迎来到。蒙德欢迎你。打铁的诀窍只有汗水。当初我在禁忌海冒险的时候，军需品的调用，请务必填写报告。
行随神志。协会再次集结，那么快把收集到的结晶拿出来吧。啊，结晶的色泽似乎更加浑浊了，特瓦林究竟在忍受怎样的折磨？总之先把这些结晶净化吧，异邦的旅行者，拜托你了。若不是亲眼所见，还真是难以置信。很有意思，就像绿酒一样，令人神清气爽。有这么多泪滴就够了。那么接下来，像上次一样，把它们滴在天空之情上吧。啊，成功了！和原先的感觉完全不一样了，风元素满意到了活泼的程度呢，这样的话应该没问题了。多亏了你啊。那么我们该在哪里呼唤风魔龙？在蒙德城内肯定不行，如果失败就会造成难以弥补的损失，就在这酒庄的话显然也……啊，酒庄没了倒也不是什么难以弥补的损失，但最好不要。海风或者高处的风都可以让诗人的歌声传送得更远，如果空气干燥沉闷又压抑，那不仅诗人就连龙都会生气吧。哦，原来如此。海，所以最适合弹奏的地方应该就是……从星落湖向东一段距离，在海滩的南方有一片山地。是在说你上次睡懒觉的那片海滩呢？沿着山地延伸的方向攀登，可以抵达一个叫做摘星崖的地方。歌手，你想要的海风与高处的风在那里都能找到吧？嗯，我想想，摘星崖是吧？确实是很不错的位置呢，是个很衬我歌声的地方。很好，那我们就做好准备在摘星崖集合吧，还请大家认真对待，不要迟到。遵命，团长大人。抱歉，一不小心就……辛苦你了，旅行者，接下来就看我的吧。曾经的特瓦林是我的朋友，现在也还是，我确信他曾经与我一同聆听风的歌唱，一同弹奏蒲公英的诗篇。仅仅出于这样的原因，我也要换回他曾经的温柔。嗯，当然你也已经是我的朋友了。辛苦你了，旅行者，接下来就看我的吧。蒙德最宝贵的自由就是饮酒的自由了吧，而酒中最佳当属蒲公英酒了。其实啊，即使手中没有酒杯，单是风中蒲公英的味道就足够让我沉醉了。啊，我差点忘了，以你现在的年纪还不能喝酒。哎，真不自由啊。辛苦你了，旅行者，接下来就看我的吧。嗯，我也要为了见老朋友而好好准备一下了。
鸿蒙赐教。
啊，这下人都到齐了。这个地方风景真漂亮啊，和命运的再会这个主题很配吧。那么该准备开始了。嗯，不论结果如何，至少已经看到了转机。这段时间整座蒙德城都背负了太多，只是到头来解决问题的却是旅行者和一个歌手。哼，骑士团勉强算是有些苦劳吧。好了好了，大家都站开一些，尘世间最好的吟游诗人要开始拨动他的琴弦了。倒是我看错了吗？你的眼神像是在回忆这首曲子。他们真的能够交流啊？南城的，不要被他骗了，可怜的龙，他早就已经抛弃了你。看，现在他又要再来欺骗你了。巴巴托斯，仇恨吧，愤怒吧，你已经与蒙德为敌，无法回头了。这些人是跟你一起来猎杀我的吗？不是这样的，这条龙该去侍奉它真正的主人了。你们就继续留在这里哀叹自己的无力吧。特瓦林，爸，温蒂阁下，请注意保护好自己。其实你不是现在才猜出那个身份的吧，晴？不过，谢谢你继续用这个名字叫我。天空之琴怎么样了？还能弹奏吗？或者还能用龙的泪滴修复吗？嗯，坏成这副样子的话可能就没办法了呢。但首先要让罪魁祸首付出代价，如果不能击败腐蚀的源头，就无法减轻特瓦林所受的痛苦。那么我召集侦察骑士来追踪。不必了。啊？不久前我在四峰守护的神庙遗迹亲手斩杀过他的一只同类。哎，是什么时候？想要追踪那些怪物的话，可以借助我的情报网和手段。迪卢克虽然讨厌骑士团，但会用自己的方式来守护蒙德呢。小派蒙的语气突然变得溺爱了起来。总之等我消息吧，我要让他们明白，不论深渊教团再怎么无法无天，在蒙德有些事也是不可以做的。盘算着
也该到万文集社新进小说的日子了，不妨我们顺道去看看。